各位学员大家好，我是高焕堂高老师，再度感谢您来到我的课堂上。现在我们进入这个主题的尾巴了，我们就来帮你做个最后的说明，这个架构师怎么从这个收音推理然后衍生出来的这个假设否定的哲理然后呢再延伸出来到了从想法出发以事实来检验的这种 mapping from vision to the reality 的这样的一个基本的哲学，也就是A 段架构师很重要的这个哲学。那么这里头呢我们就来进一步的针对这个 reality 来检验我们的设计检验我们的设计的这个出发点，也就是说我们从我们的 idea 出发来做设计，然后呢透过这个现实需求来做检验这个设计，那么终究产出一个 A 段或者是一个美好的B 段里头呢甚至是敏捷所谓的足够好的架构。 OK，好，我们来看一下佛证佛证我来帮你做个铺垫，也就是衔接上一个回合的一个主题那么我们在上一个回合呢也看过这个图呢，我们再来帮你复习一下这个图呢，在描述的就是当所有的人都是从这一个现实从现在看未来，所以看到的是 X 这样的一个问题，譬如说这是现在，然后呢看这一个未来会看到这个X 看到 X 之后呢还很长很长的距离才会达到我们的这一个vision 我们的想象的空间。好，所以呢很多人都会很积极的在这一个 X 从现在到 X 这个部分下功夫，那这个就是这个刘备关公等等呢急着要去打孙权要去打曹操，想急着要统一天下的一个问题。那么也就是我在上个回合所举的当有一栋楼房，那么有一楼跟二楼，那么现在楼梯坏了，人不能当楼梯不能从一楼呢这一个从楼梯上二楼，所以现在必须要想办法上去二楼，而且呢很急，所以必须要快速的到二楼，那该怎么办呢？那很多人就从一楼往二楼想，就是从现在往未来想。 OK， 那这个时候呢大家都一直在寻找够高的椅子够长的梯子然后是够高的足够高的这个桌子，但是找都找不到，结果呢就困在那里了。这就是我们都一直在找要解决 X 的但是你解决 X 之后呢可能你连 X 都解决不了，解决完毕之后也不一定可以实现这个目标。 OK 因此呢就换这个架构师了。架构师就是从vision 出发，也就从二楼想到一楼，对不对？所以就把眼睛往二楼那边看喽，就发现，在二楼到一楼的那个中间从二楼呢垂了一条绳子垂在半空中 ，OK， 在那么晃啊晃，对不对？也就是说，在这个二楼的上面有一个绳子垂下来，垂到半空中那么我们这个架构师一看到绳子呢现在所以呢这个 program 的 X 呢就不是我们的重点啦，找桌子就不是我们的重点啦，应该是找 Y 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老板呢就会问这个架构师 tell me why， 所以你就告诉他这个找桌子不是重点，要找绳子才是重点，要想办法去抓到这个绳子，因此呢就去找这一个椅子就可以了，所以呢就解决掉这个问题了。
随便抓一把椅子，然后拉着绳子就到二楼上面去了。所以呢，这个就是从从这个 vision， 然后发现这个 Y 是可以接到 vision 的，那 X 只接到现在，所以现在接到 X， 所以大家都急得要解决 X 啊。那这个架构师呢 ，in a mapping from the vision， 所以从 vision 回来看到 Y 看到 Y， 然后 Y 呢会来找这个椅子找 C 有没有？所以呢这样就可以了。那如果现在呢必须去找这个梯子找梯子才能够连到 vision， OK， 要找梯子，所以找的方法不一样，找的东西也不一样所以呢这是架构师的很重要的地方。那架构师呢还有一个特性，就是我就强调 A 段架构师呢既有这一个技术的底子，所以呢他的判断会更准判断会更准这样子。所以一个架构师的 vision 并不是说他很有 vision， 所以很多架构师呢很多人呢误解成说架构师必须要非常有 vision， 所以呢可能呢会要当老板或等等的才有，事实上不是我一直强调孔明呢他的 vision 是从刘备而来 OK， 所以呢这个孔明最重要的就是要能够从 vision 能够推回来，推到这个 Y 能够推到 Y 再往前推这样的一步一步往前推，而不是往后推的这样的一个技巧而已。这样技巧叫 mapping from vision to a reality 但是那个 vision 是一种假设性的，所以这种收音推理法基于这个假设假定再来找现实来否定，刚好是这个架构师的一个非常有效的一种思考法。那么我们这边也是举这个孔明的例子来证实这样的一个收音推理法否定删除法呢是架构师里头非常非常重要的技术非常重要的思维。所以孔明在军事架构设计的经典之作就是隆中对金超仪勇兵百万，对不对？然后挟天子以令诸侯，不可以争锋也，所以就删除了一统天下的路径而且呢孙权既有江东以立三世，国显而民富这一个贤能之用，可为言不可图也，这删除了二分天下的路径。所以呢在这一个隆中对这么重要的军事架构设计的经典之作，一开头就已经连续使用的两个删除法，也就是否证。那否证什么呢？否证的是这一个 vision to reality 这一条路径就是现在刘备的处境以及要当皇帝的这条路径，那么有两条路径就被删除了就被删除了所以呢我们再来看看孔明的另外一个例子，叫空城计空城计 OK。 那这也是孔明的这一个万世留名的这个创作跟创意。那我们来看一看那这个孔明如何化解这个空城计的这样的一个西城的危机呢那么这一个我们来看一下有几个可以选的用想象的 idea， 就是 idea 到底能够想到几种，能够安全撤退吗？能够固守城内吗？能够采空城计吗？能够正面迎战吗？ OK 有这么多的叫 hypothesis， 就是假定的一种看法，那么假定的想法，那么目的做什么？要来把它删除，要把它删除，所以呢就开始展开删除喽，能不能安全撤退不行了，已经司马懿已经兵城临下啦因为马谡没有守好街亭所以呢这个兵城临下啦，所以没有办法安全撤退啦，所以就画叉。能不能正面迎战呢？我真的已经没兵力啦，所以没办法正面迎战，所以画叉。固守城内呢那这个你粮食也粮草也不够啦，吃不到几天，所以呢如果呢这个司马懿不退兵，那我们几天就肚子饿了那怎么办呢？所以呢所以这个也画叉可能这个可能
在目前为止看起来啊，这个比较明显，安全撤退吗？不行，正面迎战也不行，然后固守城内呢，还要看看粮食够不够，采空城计呢，还要研究研究 ，OK， 所以就暂时把两个画叉，这叫删除法。然后基于事实的分析，这个已经来不及撤退了，啊，就是 based on fact， 啊，事实，那么所以答案是否定，所以被删除了。同样的事实呢，兵力太悬殊，无法正面迎敌，所以呢，这个可以正面迎敌的这个选项也被否证了，所以呢，这个被否定掉，所以被删除了。所以啊，但有些没有被删除的假设，就提出更细腻的分析啊，所以呢，我们就会针对这样子的剩下留下两个这两个，那就继续做详细的事实的分析与检验啊，继续的分析做检验，找更多的现实、更多的事实来做检验啊，所以一直到自己相信这一个所选择的不会有错啊为止。意思说没删除的，那么就是你最后的选择啦。那这个选择因为删除不了，所以你就会有信心啊，就会有信心的做下去 ，OK， 啊，然后再来孔明的空城计的议题的结构呢接下来就要仔细探讨喽这一个能不能固守城内，好，针对能不能固守城内，再仔细的。再把它分小议题，就小 idea， 所以这个是这个是大的 idea 然后这是小的 idea， 所以呢，粮食够吗？兵力够吗？对不对？这样子，那这个两个呢，叫做并联的这个叫做并联的。并联的意思就是说，粮食够，兵力也要够，不然一定防不住。如果兵力够，但是粮食不够，很快就吃完了，对不对？那如果这个粮食够兵力不够，那还是没用，所以呢这个两个只要一个画叉另外一个就没用了，这叫并联那这个就可以画叉了所以这个画叉了，这个也跟着画叉 OK， 所以呢只剩下可以采空城计吗这样子，因为它没有被否定，所以呢继续做更细腻的，去找更多的现实来尝试着否定，否定不了就可以对他未来有信心，可以转成正面的一个支持，叫做实证 OK， 所以许多未来的事物常常不容易找到正面的这个现实的支撑，那架构是倒过来，是找反面来否定就容易得多了，就从收音推理法你就可以了解要证实正面的去证实这个假定是很困难的，但是反面的要找事实来否定就简单了 OK， 然后只要无法被否定，怎么样都没办法否定的，那就勇敢的去相信，比如说三分天下你没办法否定，所以就去执行就去执行 OK。 好，接下来呢我们了解的这一个基本的否定，那也从孔明学到了不少东西，那么终究那个是政治的军事的，那么在商业上又怎么运用呢？这个时候麦肯锡公司呢提出一套这个 MISI 的这个议题的架构那么这一个就是在组织 idea MISI 呢就是我们是从 idea 出发嘛基本上我们再回忆一下，我们是从 idea 也就是 vision 出发然后呢这一个以事实来检验，以事实来检验，这是 mapping from the vision to reality 的一个基本，然后呢这个从 idea 出发，那么该怎么办呢？该做些什么？就建立一个 MISI 的议题树议题树，这也是问题的架构建立一个架构，
所以呢，麦肯锡呢运用的缩音推理法，然后这一个导出来衍生出来它很重要的啊这种结构，衍生出来它这个很重要的结构叫做 MISI。 那 MISI 就是要把这个 idea 把它组织起来，然后呢 FBA 就是在这个架构的引导之下，这很重要哦，就是啊 MISI 本身就是由 idea 来组织出一个问题的架构，叫做议题架构。然后呢啊从这边就产出的这一个啊架构了啊，产生架构之后呢，再来透过 FBA 就是在架构的引领之下的现实的收集，这个才去找这个现实的收集跟分析，然后就以便检验跟删除不现实的议题啊，就倒过来删除。所以这个麦肯锡的这个 MISI 跟 FBA 的思维呢啊，都完全符合那个缩音推理法啊，也就是佐证法，就是先从 idea 出发建立架构，然后呢再根据 FBA 的概念去寻找事实，分析事实来否证啊这个架构，来让架构呢更为简单啊，因为它是属于删除法啊，更为精要，更为深入，因为你删得越多会把这个精神集中在没有被删除的部分，所以会做得更细腻。所以麦肯锡呢成为全世界啊最著名的，那么营业额呢超过10亿美金的这个啊顾问公司啊，那么这就是这种思考方法呢的这种啊应用，也就是 A 段架构师表现的最好的公司。那么关于这个 MISI 的原则呢，那么都是来自于这个假定的啊议题，所以在麦肯锡就用这个名词叫 initial hypothesis 啊，用这个字还记得吗？看到这个字的时候都要了解，这就是一个啊没有事不是依据事实而推论出来的一种假一种设定啊，它是没有事实根据的假设啊，所以只是想象中的。那么这个议题树呢就从这里开始啊，议题的起始假定是从这里开始，所以这里跟彼得·杜拉克的讲法是一样的，就是所有的策略是从啊这个想法开始，而不是从事实真相开始。然后呢，依据这样的一个架构 ，MISI 的架构来探索相关的这个议题，逐渐的啊建立出一个完整的啊树状结构啊这样子。就是说从一个初期的假设出发，从一个初期的 idea 出发，建立出一个完整的树状结构的这个架构啊，从一个 idea 出发建立出一个架构 OK 啊，就是这样子。假如说我们在研究为什么啊创新能力薄弱，那么就把这些议题啊建立起来啊，把这些议题建立起来啊，就变成一个叫议题树啊，那这个就是啊架构这一个啊麦肯锡公司所谓的这样的一个问题的架构 OK。 好，那我们简单看一下好了，就是创新力薄弱，创新的能力薄弱是结果，那么它有几个因呢，几个原因，所以叫做缩因推理法咯啊，缩因推理法它从这个果呢推到这个因啊，有几个因把它列出来，然后呢合乎这个 MISI 啊， MISI 的意思就是啊不重复不遗漏啊，不重复不遗漏，就是这每一个啊都不会重复，都不会重叠，那么啊就是说这个的范围不 cover 这一边，也不会叠到这一边。不遗漏呢就是要创新能力解决这个薄弱的因都要把它列出来啊，就是啊不重复啊，不重复啊，不遗漏啊，不漏掉的意思啊，就是要针对这样的一个果把所有的因都列出来啊，不漏掉其中任何一个因，这叫不遗漏。然后每个因
啊之间都没有互相重叠，这叫做啊不重复啊，没有互相重叠。所以呢，创意想象力不足，然后呢，从创意到实现的计划能力不足，实现的计划能力不足啊，这个三个呢啊，它不重复也不遗漏。再来呢，这一个啊，从这个创意到实现计划的这个能力不足呢啊，一个果，这也是一个果，对他来讲是因，对底下来讲是果。所以呢，它的因是什么？思考的技术能力不足，或者是思考的技术有了能力，但是没有发挥，没有环境可以发挥。那么思考的技术能力不足呢，是因为不知道或者没有去学，有没有？然后把这样子的一个依照 MISI 把这个问题的架构把它建立出来啊，让它从一个复杂的这个3A 问题简化到这么简单的一个问题架构，这叫做从复杂到简单，这就是架构师，尤其 A 段架构师很重要的任务。然后基于这样子的一个议题树，就可以汇集的大家都来思考，大家都去寻找更多的事实来做佐证啊，尽量的，因为这些都是想象出来的，那么不是依照事实推论出来的，所以呢可能大部分都是不现实的，所以呢要加快速度做这个佐证把它这一个结构把它弄得更精细。所谓精细的意思就是说把多余的去掉，然后把留下来的做得更深刻更深入更完整，这叫做做得更精细。 OK， 好，那么议题树是一系列有待检验的，就是有待去佐证的这个 hypothesis 所以这一个议题树是要给人家去佐证的，并不是已经依照事实推论出来的结果。 OK， 它只是一个架构。 OK， 依循受因的假定佐证的逻辑这就是说这个麦肯锡也是依循受因的推理的一个逻辑，透过检验的方式发现走不通的路，就只是不必继续探索该小议题了，然后把精神集中在没有被佐证的议题上，因此呢这个议题树这个架构呢就不断的精致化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那么建立一个合乎 MISI 条件的逻辑树，就是刚刚那个架构那么是一个这种方法呢依照麦肯锡多年的经验，它已经被证实是一个非常有效的问题解决方法，可以掌握问题的整体架构有脉络的思考问题的核心借由因果的逻辑关系，还有一种就是目的手段的逻辑关系，把重要的议题连接起来，成为一个树状结构，也就是成为一个形那大家可以因此呢掌握简单，可以从简单中可以来了解复杂，可以来制定更多的商业策略跟商业模式。所以除了这个因果议题呢手段的议题之外，还有一种叫做结论理由的这个议题树那这个如果有空你可以继续的去看这个麦肯锡的很多的书籍那很多的案例都可以让你深刻去体会。然后我这里呢只是从这个麦肯锡的例子当中以及他们应用当中，让你去反思，让你去领悟这个受因推理法的一种应用而已而不是在这里能够让你精通这个麦肯锡方法，因为它有很多书可以看的，很多案例可以去领悟的那么这就是可以协助我们这一个掌握问题的整体面貌，这就是架构的一个用途啦架构的用途有脉络的思考问题的核心那在这个 A 段架构师的架构要能够掌握这两个议题之后，才会交给 B 段去做这个产品，去做系统的建制因为如果我们在 A 段不能掌握整体的面貌，不能
有脉络的思考问题的核心，那么在 B 段将会误入歧途，或者是做出呢这一个卖不出去的产品，那么就很浪费公司的资源那这就违背了这个架构师呢让人人都不吃亏，让人人都占便宜咯，连自己的老板都要占便宜。 OK， 好的，那我就介绍到这里谢谢咯。